预祝我们后天2天的选手啊，哇，都可以卯起劲来，获得优秀美好的成绩吧。希望我们联系在一起，祝大家好，有起来的动力，为我们所有选手加油加油！哦。全乡运动会大会成功！谢谢，再次谢谢我们离港乡公所及乡长，谢谢我们最帅气的乡长，哇，谢谢。这么有一年，因为后天是我们选手呢相当重要的很重要的天，所以今天他们都养精蓄锐，明后天就要来比赛了。对呀，希望所有的各位好朋友们不要忘记了廉价价钱来到离港乡，为我们所有的选手来加油鼓励大家。好，再次感谢大家今天的莅临，谢谢大家，我们回去的路上要小心，那个草皮上呢稍微有点泥泞，走的时候呢要小心一下你的脚步，要祝大家平安健康。谢谢，我们是姐姐啦，谢谢，拜拜。